我是从2018年开始从事3D 打印创业，我感觉3D 打印服务这一块可以面向各个行业、各个人群，它的市场范围是非常大的，它的前景是非常好的。通过一个玩具来带动了一个行业，这也是非常好的一个现象。我之前是从事的机械设计，在国有企业工作。做设计的话，需要一些研发的模型，需要快速去验证。然后我自己就购买了3D 打印机，结果发现这个打印的过程非常快验证的效率就非常高。然后我们最开始创业初期呢，我们就是做3D 打印机设备，然后去生产销售这个3D 打印设备。但是随着市场的发展，可能在我们这个宜昌3线城市，它的发展机遇各方面配套啊，没有像广东、深圳那么好。所以说最后发现，我们就从3D 打印机的设备制造商，然后转型为3D 打印的一个服务商。就像这样的一些船型，它是用于前期的研发验证，可能它最终的材料用金属或者其他的高性能的材料，但是它前期做外观的一些验证，可能用我们的光明树脂打印出这样的一些模型出来。这是我们打印之后通过精细打磨，然后电镀成色，形成一个直接用的一个产品，它就非常漂亮。我们在选择3D 打印机设备的时候，其实最关键的就是2点。第一点呢，就是它的打印质量，就包括它的外观的成型、打印尺寸的精度。第二呢，在保证质量的情况下，然后打印速度也是我们生产效率的一个衡量的标准。那么打印速度越快，那么我们效率越高，生产力就越强。目前在 FDM 机型当中呢，目前是创想3维的机型比较多。创想3维是国内比较大、实力比较强的一家公司，这个售前售后都是非常有保障的。今年推出的 K1 系列，我们现在目前有25台。我们选择 K1 Max 来作为主要的生产工具的话，是因为它的打印速度比较快，最高达到600嘛。然后它的打印尺寸比较大，它目前打印成300×300×300，这个比市面上其他就是同行的打印机、高速打印机尺寸会更大一些。这样我们在打印一些大模型呢，在打印一些批量件的时候就更加有优势，特别是在260到300之间这样的打印尺寸，这样订单我们接的非常多。可能因为其他同行能接的比较少，设备这一块可能普通的 FDM 几千块钱一台，光固化设备可能一台就将近20万。这一块的话，它的成本是最高的。其他的农场主大部分它的机型可能在打印尺寸在220啊、250左右，但是大于这个打印尺寸，它的机器是打印不了的，或者说它有少量的打印机，但是不能满足批量的这些大型件去打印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接这样的去订单。对于大模型的话，其实拼接也是我们经常用的一项技术，可以把它的 STL 分成若干个小模型，然后加上一些连接件、拼装的一些结构，然后最后进行打印拼装。我们的接单流程呢，主要是通过淘宝还有其他电商平台搜索咨询，我们客服去对接，然后他发3维图过来，我们去为他报价，最后下单。我们目前来说的话，每个月订单量大概在30万左右。我们有很多数据分析，对电商平台、对客户群体，它的一些搜索量啊，它的一些需求量，我们能够分析出日后的订单大概会怎样，我们去怎样去投入我们的销售这样一些渠道来达到这些订单量。然后批量下单可能优势的话，在价格啊，在售后服务啊会更好一点。目前的话，像 K Max 这种机型的话，一天能达到500到1000克这样左右。对于实心的模型，一般可以达到1公斤；对于比较细小的小模型的话，可以达到500克。因为我们经验相对比较丰富，一般的成功率可以达到90%以上，废品率的话就相对比较低。